淺水灣山莊坐落於香洲區鳳凰灣，北靠鳳凰山森林公園，臨海靠山風水寶地，珠海城央稀缺山海水，現房別墅難得一席。淺水灣山莊半山水，下蝶庭院自在天地，氣派客廳超大格局，南向開間4.8米，闊綽空間優雅生活。客廳銜接闊綽庭院，鳥語花香推門即響，閒暇之餘圍爐品茗，推杯換盞，暢享愜意人生。闊綽長輩套房，大獨立衛生間，人性化設計，讓生活更加舒心方便。依山闊綽套房，一覽鳳凰山盛景，雙套房豪華臥室，獨立衛生間大浴缸，闊綽臥室大衣帽間，巨幕大飄窗，採光通風極佳，推窗而出一步一景，一覽雅致園林景觀，雅致吧台品酒中人生。4.8米層高車闊延展空間，多功能健身房，保姆獨立套房，分層設計互不干擾，闊綽多功能洗衣房。